又知道了一个检验颜值的标准，大笑。明星们在大笑的时候往往展现了自己最真实的一面，不过有些女明星真的不适合大笑啊，笑起来整个人设都崩坏了。不过我觉得这真的没什么，因为看到她们大笑的样子，我觉得真的好开心啊。范冰冰东方最美女人，范爷大笑起来也避免不了尴尬，女神形象尽毁。沈梦辰她大笑起来完全判若两人，看来女星要时时刻刻都要注意自己的形象。吴莫愁安安静静的她还可以接受，笑起来的她却有些狰狞。姚晨一个喜怒哀乐都会表现出来的女星，想笑就笑，虽然笑起来很不美，微笑都好像在大笑一样，大笑简直像在吃人。郑爽一个安安静静温文尔雅的女神，大笑起来也太颠覆了，完全没认出来。不过呢，虽然这些都是明星们大笑的丑照，但是特别自然，特别真实，甚至还觉得蛮好玩的，看看就开心，你们说呢？